新北市新庄自由宫是市定古迹，有300多年的历史啊。最近呢，这财政局伫咧隔壁做这公办途径的施工，想袂到做到到地，这海庙壁出现壁损。马祖表示讲，一直有向相关单位汇报，也等待这结果工程结束，会请第三方单位来鉴定，也和文化局讨论着修复计划。 庙内底壁倒、壁子笋等，除了壁倒，会当看到庙内涂骹也真侪所在裂开。这间新北市新庄的自由宫边啊，拄好咧做新北市财政局新庄庙街公办途径的工程，怀疑地基落落，这地区自由宫的壁倒墙围涂骹有几来叶拢被开损害。伫屋的中间吼，因为你屋地啊、设也好啦吼，啊你起的中间也好吼，总一直震动嘛吼，啊地属于咱本宫吼。 总有去损害到吼，比如讲地面啦，啊，伊个墙壁啦，吼，啊个拱门啦，吼。庙方表示，新北自由宫是市定古迹，已经有339年的历史啊，是新庄当地重要的信仰中心。伫庙的边仔通看到杜敬案的大楼又搁咧起，这个杜敬案是全国头一个结合历史保存的公办杜敬案，对112年5月开工，预估明年的完工。新北市财政局表示。 去年庙内宫门出现壁痕，已经请相关单位紧急修复。也那文化局也有请文资委员会勘，规定建设公司要定期记录损害状况。新增的裂痕及各项损坏，应加装后更换监测设备，以确认有无加速损坏之疑虑。每月向持有公提送监测报告加以说明，使庙方明了现况。 庙方便可随时向实施者反映建物现况。届时建设公司也有来加倒摆检测器，逐礼拜会来检验2届，看壁损敢有扩大，若有危险性会随处理。等2个月后，结果体工程完成了后，会请第三方单位来办理所有壁损的鉴定，向文化局汇报，后续讨论修复计划。新北市政府也会请建设公司负专责负担所有修复的费用。记者张家嘅小桂林新北报道。